好，接下来关心是川普把白宫变成股票交易了吗？现在来关心到的是3642笔的交易哦，是川普的交易正式的曝光。一边呢他在推荐股票，一边又自己买进，包括了他的女婿啊，还有小川普全家一起做海捞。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好，这真的是史上美国最大一次的利益冲突吗？我们来看到川普天天喊的 American First。结果他自己推出了这个 T1 手机，说要美国制造的一个大旗。结果现在拆开了里面的手机之后，发现怎么都是中国制造的，怎么都是中国组装的，根本就是这个 HTC 的 U24 Pro 直接换了一个金色的一个外壳哦，就被大家嘲笑说好的美国制造在哪里呢？另外一个比较有争议的事情是 CBS 最新的报道，光是今年的第一季而已，川普已经交易了3642笔的股票交易，等于说一天交易就有高达了40笔，总金额现在上看320亿，换算新台币这么高的一个金额，创下美国史上在任美国总统最高的一个交易记录。来看到一些交易的时间点，实在是太离奇，因为呢真的是太近了。首先，它有几笔的交易都有争议，不管是针对于戴尔，不管是针对于赛默菲，或者是苹果股票跟美光。川普在2月10号这一天大量的买进100万到500万美元的股票。2月19日，他就直接发表了公开演讲，说：“大家赶快去买戴尔的这个股票吧！戴尔电脑发展的非常好，多次为戴尔站台。在5月8号再度推荐之后，我们看到股价立刻创下了新高。当然了，这个川普的口袋也是满。再来看到的是针对于赛默菲的这笔交易，3月2号。”他还有2月12号分别加码买进之后，他去参观他的工厂，又说这是一家伟大的企业。同一天再次买进股票，当然了，他们股价也继续的飙涨。再来看到是苹果，3月2号川普买进了100万到500万美元的股票。3月11号公开赞扬库克，还说苹果加速回流美国。同一天再次买进苹果的股票。最后是美光了，他分4次进场买，并且说美光是目前最火热的公司。多次的炒股记录哦都被发现，这个是一个备具争议的事情。那这一季之内疯狂交易3000多笔，怎么回事？另外就是有关于这个手机了，强调美国制造，但是拆开却是中国制造。苑老师怎么看？我觉得这2件事情啊，都是一个非常严重的犯罪啊。那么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川普将来啊那么重视。我们刚刚前面讲的东西，他非常重视11月份的中期选举啊，因为他到时候就有可能被弹劾，甚至要坐牢。首先第一个的话呢，嘴巴讲了一大堆美国制造 MAGA 的，结果后来完全是拿 HTC 的贴牌，售价499块美金。我当时看这个价格就觉得有问题。说真的啊，因为你现在你想也知道嘛，对不对？你一看它这个售价就知道，它基本上的话就是为了能够赚一点收一点。就是我觉得 HTC 搞不好也是帮他贴壳了，他自己搞不好连贴壳的人都找不到，收据2000万，就是这种情况。但是第二点有关于内线交易，这个就是非常严重。你作为总统，你放消息，对不对？你作为总统的身份，你一放消息，你影响到股市。大家知道，股市是最公平的，应该最公平的，法律的监督是最严格的，对不对？那么这个来讲的话，你这边举了很多例子啊，罄竹难书，我都不愿意讲，因为讲了好多例子，就是他每次买了什么股票啊，就说这家公司好啊，叫大家跟进，大家跟进你就有机会突脱啊，这谁不懂这个道理的，对不对？我们每个人都懂这个道理。那川普本身，因为他智商不高，他就会用这种最愚蠢的方法叫大家来跟着买，所以说大家会觉得说这个痕迹就漏了嘛。但是我这边要强调一个，就是说大家公认知道的，他不是叫 Taco 吗？他现在叫 Taco 啊，就是 TACOW。为什么呢？因为呢，经过大家统计啊，发觉每个礼拜3呢，川普的那个 Truth Social 啊，都有 Taco 的消息。Wednesday 啊，他都有 Taco 消息，然后叫大家放空放多持有。你去看，你去查起来。我这个是国内的一个媒体人，后来我查一下，果然他每个礼拜3 Truth Social 里面都有放消息。当大家觉得很紧张的时候，前面礼拜1是绝对要把你炸烂，炸回石器时代。礼拜2的时候说我真的不想炸，礼拜3的时候突然讲说我们马上就要达成 deal 了啊，就这样子搞了大概30多次吧，他快40次了。
啊。所以说这个里面消息以他这种身份一放出来以后，那个市场会跟着动，你知道吗？那市场一动的话，上下，而且这个趋势很明显，所以他不是他狗啊。哎，他到了礼拜三呢就放消息，礼拜四、礼拜五买股票，礼拜一、礼拜六、礼拜天休息，礼拜一、礼拜二再制造消息，礼拜三又来一次他口，他连续搞了，他上任没有多久，大家都觉得说我们好像过了1世纪，其实川普到现在没有1年呐、你知道吗？这个问题他妈太严重了啊！对不对？这个脏话都出来了，真的不好意思。不是，我觉得他太可恶了，你知道吗？哎，所以大家都觉得说这个问题真是太麻烦，因为他每一次都用这个。原来克鲁格曼就说过他这个跟搞股票没两样啊，对不对？内线交易嘛，你制造消息。对不对？而且他底下很多人，因为他狗子之前的时候，就很多他底下的人就已经去放空啊、做多啊，什么都开始了。好，所以这样子的一个川普他买股票，不是应该要交给第三方吗？那这样子有没有一些利益上的问题？那委员怎么看？我觉得当川普的好朋友真的是一件不错的事。对。就是如果将来你手上有什么样的美股被套牢了卖不掉就去当川普的好朋友，他出来帮你讲几句话，然后那只股票就可以拉起来了。或者是有一天呢，川普如果自己不想用自己操作来赚钱，他其实成立一个什么投顾老师的专线，我相信也能够收到很多会员就因为大家都想跟着川普老师一起来做投资。回过头来看就是以台湾的证券交易法，我先不要讲美国因为美国的相对比较复杂。那么台湾的证券交易法，川普至少犯了2条罪，每一条都是7年以上有期徒刑的。第一个就是刚才岳老师讲的内线，第二个就叫做炒作，这2个是有不一样的状况什么叫内线？就是我知道有一些利多讯息，我就赶快先去买了，利多讯息一来了，我的股价就涨了。我知道有利空讯息，我就赶快抛了，抛了之后呢，跌下来之后我就避险了。这叫做内线我想川普在过去这段时间，特别是在伊朗战争，我们已经看到他操作内线不晓得有多少次了。就像刚才岳老师讲的，他那个上冲下洗了，他自己掌握了什么时候打，或者是真的要打还是不要打，他自己心里头有一把尺所以呢，他掌握了内线，他当然来做投资，操控全球股市是无往不利的。什么叫做炒作？炒作就是你拉抬一家公司的股票，你先买了，然后你去拉像我们刚才看到就是炒作嘛，不断的在做什么 Dare 这些股票一直不断的在炒，这叫做炒作所以呢，他干了炒作，又干了内线。那回过头来讲，其实坦白讲，像他这种角色，本来就应该把所有的财产都信托的。对。为什么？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如果今天我把财产信托给思敏了，我做任何的决策跟我的财产没有关系。思敏做投资的时候，他不知道我的决策是什么，所以当股票大跌的时候，这个负责信托的这一方会怎么做？会跟着市场走当然要这个设下停损点，赶快卖嘛，对不对？然后呢，但是问题是，如果我今天自己操盘就不一样咯。我今天自己操盘，我今天看到股票大跌，我可以老神在在的不卖，因为我知道明天就会涨回来了。所以这是中间最大的差别。为什么川普自己不信托？就以他这种角色，他的财产本来就应该信托。他的财产信托出去之后，他做的任何决策跟他的财产的增减完全没有任何关系。可他今天是自己操作自己的这个所有的投资行为，再绑到了他现在有全球决策权这样的一个角色，那他当然光靠这样的一个角色，他就可以赚得盆满钵满了。所以我才说，当川普的好朋友，现在是最值钱的一件事。好，不只是川普的好朋友还有包括他的整个家族，现在也一起在海捞。我们看到这个小川普，他最近投资这个无人机公司，结果呢，看到的是这个五角大厦也准备要直接投资他的相关企业，让股价消息一出，股价一天暴涨了，达到了70%。那另外一边是川普的女婿库许纳了，投资了1400亿换算新台币，在阿尔巴尼亚做豪华度假村的开发案，遭到当地民众抗议说，这边不是用来给你拿来卖的那么富比士公布了川普1年身家增加14亿美元，川普的家族增加了100亿美元，非常的惊人。干哥怎么看？所以你说他自己很离谱就算了，我完全同意，刚才大千跟那个老师讲的，这个叫什么？这个叫内线交易。我自己的就说我自己在台湾的那个跑新闻的资历，就是看社会新闻。内线交易3年起跳，重罪在台湾
而且如果你是政治人物的话，马上打入地牢，你以后完全你们政治生命就完蛋了啦！我跟你讲，超过1亿的话是7年了。对，金额我正要讲到这边，很容易超过1亿啊！现在那个大千帮我接上，只要他的金额是超过1亿的话，那更加重他的刑期上去。所以你要晓得，那是对一般人就是这样了啊，何况你是总统，你怎么可以这样做呢？而且等一下，我还是要解释一下为什么白宫已经有发布声明说，对不起，我们川普总统先生的财产已经由他的子女信托了。可是问题是我们怎么看到这个川普你自己在买那个投单的啊？对，到底怎么回事啊？是不是？所以我是觉得说，你放心好了，他下台啊，他不被弹劾才怪。可是他更荒谬的故事在哪里？你知道吗？你说他儿子小川普，他现在什么去投资无人机公司，结果他五角大厦也要准备要投资了，股价一天就暴涨了70%。你儿子干这种事情，你老子也干这种事情，那都算了。连你女婿也干这种。库许纳，你知道多荒谬？这件事情我讲给你听。他跟就川普的女儿伊凡卡2个人坐游艇跑去地中海，然后到了阿尔巴尼亚的沿岸一看，哇，这个岛很漂亮啊，买下来，然后我们要把它买下来，买不动是吧？啊，买不动，那我们开发大型的这个休闲的度假饭店啊，度假饭店。然后问题是，你知道那个地方是什么地方？你知道？大家对阿尔巴尼亚可能没什么印象。他1990年，他就是说，他从这个就推倒了他以前的总统之后，他现在变成一个民主的国家以后，然后那个地方，我跟你讲，他就很重视环境保护。结果那个岛，我跟你讲，那个是火鹤，Flamingo。大家常常听到有个 Flamingo， 火鹤的栖息地，火鹤到现在已经是世界保育类动物了。就库许纳一去，他跟伊凡卡2个一看，好漂亮，我们盖饭店，挖土机就来了，然后带刺铁丝网也上了，然后一般小老百姓一看，我们这个已经保存了几百年的海滩，为什么突然会有挖土机上来啊？是，就问总理啊，总理叫什么？总理叫拉玛，总理说。没有啊，这个他还不敢讲，是美国总统的女婿来投资的。结果一查发现，阿尔巴尼亚当地的报纸就说，阿尔巴尼亚是不可以被出售的。你这个很丢脸的事情。就库许纳就说啊，不是那个不是，是我的公司啊，不是，解释一堆，所以大家就晓得说，川普不但是他，而且整个家族在国际上面都是丑闻。我觉得他不仅仅是炒股票，你说那个戴尔啊、美光啊、苹果啊，这些公司都是大公司。赛默菲大家比较不晓得，可是赛默菲这个公司，老实讲一句，他是做医疗事业、医疗周边设备的，他跑到人家公司去大战，第2天股票就上涨了。这是总统绝对不可以干的事情，民主国家绝对禁止这种事情，他全部都干了。我告诉你，他会被全世界的舆论给公干的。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